跟你前后左的时候，我们都要靠恩典站立，然后你可以坐下来。哈利路亚，主的神，让我做出些特别的事，因为我愿为你去，成为我的理想荣耀救主。 让万国的荣华尽都是神，赐我勇敢的心，义无畏惧，因为我愿为你去。恩手引我前行，我只愿。
主，知道每一步路都在你都在我们的生命里面有带领、帮助和保守。主，在我们每一个人身上，我们今天在这里的每一个人，主，我们今天就来遇见你，我们就来得着恩典，我们就要在这样的一个礼拜，就要在这样的一个聚集当中，你亲自的向我们来说话，向我们每一个人来说话。你亲自向我们每一个人来彰显你的荣耀，你向我们每一位来彰显你的慈爱、你的信实。主，你让我们每一个人在今天就要饱得你的恩惠和祝福。主，谢谢你爱我们，谢谢你听我们的祷告，谢谢你在我们生命中所做的，谢谢你亲自的与我们同行。我们愿意这的尊贵，愿意这的荣耀都归给你。我们在天上宝座上的父，谢谢我们的主，谢谢我们的神，愿荣耀都归给你。谢谢你分别的爱手在我们每一个人身上，你定义，并且你应许，你承诺，成为我们每一个人一生当中的帮助和扶持。我们单单的将荣耀都归给你，并在你的面前向主来祷告。是的，主，这样的话要应验在我们每个人生命中，荣耀都归给你。奉耶稣的名，我们祷告。阿门。谢谢，感谢主。求神来祝福你。我们今天特别要来看，这个应许与成长计划的预备。在上一周，我们经历到神给我们的恩典。上一周，我们听到这个长期弟兄跟我们分享的信息是什么？还记得吗？改变。然后呢，带来什么？好，还有呢？医治，对不对？好，我想求主祝福你。不只是如此，我要求主来在你的生命当中。在你的生命里面开始不断的来突破，我要求主来祝福你。我们上次讲到应许到底有多少个？圣经里面的应许到底有多少个？神答应你的事情有多少个？神预备要给你的恩典有多少个？还记得吗？应许有多少个？神说我要为你做的事情有多少个？好，有人3000，有人5000，有人7000，有人1万，有人17000多。但是我要告诉你，不管是多少个，就算它是最少的3000个，我告诉你，你都要用10年。因为如果你一天用一个，一年用300多个，你要用10年才用得完上面的应许。这是为什么？一个人只要你真的读到圣经，你真真实实的活在圣经的里面，你一生当中受用不尽。阿门吗？跟你旁边人讲，信耶稣实在太好了。阿门吗？信耶稣真的好不好？好。哎，真的很好嘞。神的应许答应的事情超过3000个以上，如果是7000个，你可以用20年了；如果是1万个，你可以用30年了。你知道17000个那就不好算了。但是无论如何，我们在特别提醒你，请你了解应许的时候，我们在请你写下来成长计划的时候，特别鼓励你在成长计划里面，在应许里面，我们提醒你3件事情。第一件事情，请你要怎么样？知道神的应许，要认识神的什么？应许，然后呢？然后把它使用出来。你知道神在你的生命当中，希望你把它使用出来。我今天要继续跟你来分享应许成长计划的预备。我要请你跟我来看到下一页。好 ，OK。刚刚不是都可以？那你就帮我来控制好。好，没有关系。那我们就等那你就自己来控制。你知道我们在谈到这个礼拜我们去天国文化的那个行程，上个礼拜去天国文化的行程，在看到那个牧师在分享信息的时候，我回来就跟师母在分享。我说他在分享一件很重要的一件事。我们谈到属灵新族类，什么是属灵新族类？好，再一次提醒你，依靠圣灵的人。依靠圣灵的人不是只是要告诉你要依靠圣灵，你要听清楚哦。他是这样的一个来表明的。耶稣有没有依靠圣灵？耶稣有没有依靠圣灵？我要再次给你复习哦。耶稣依靠圣灵。耶稣的出生有没有依靠圣灵？然后耶稣的服事有没有依靠圣灵？耶稣的讲道有没有依靠圣灵？耶稣的赶鬼有没有依靠圣灵？耶稣的复活有没有依靠圣灵？耶稣的受洗有没有依靠圣灵？耶稣的所有的事都依靠圣灵。然后他做了奇妙的事。耶稣用这件事情，通过这个信息，我要再次提醒你，神为什么呼召我们要学习圣洁，并且像他？你要注意哦，你要看我这里哦。如果今天有一个人，这个人好，你就出来好了。如果今天有一个人在这里，这个人站在这个地方，他说：“上帝啊，他说你没有帮助我，
因为我没有力量。结果你知道，我们的神，他为了怕你问这个问题，他在很久以前就想好了一个方法。所以耶稣降生的时候，有100%的神性，有没有100%的人性？有。所以耶稣用人的生命在地上过生活。十字架上那个钉痕，那个钉子打下去之后会不会痛？会。那个他与天父之间的分离会不会造成他心中的难受和疼痛？会。背负世人的重担和罪会不会疼痛？会。你知道神做了一件事情，他透过耶稣在教我们一件事。一位耶稣，他现在也耶稣，一个没有罪的耶稣，他学习一件事。好，这里吧，他学习一件事，一位圣灵。当一位耶稣无罪的人，他是用人的身份在地上，对吗？加上这一位圣灵，他们两个结合在一起。对，结婚进行曲没有？他们结合在一起的那一刻，神为了要让你知道，你在地上，你也可以跟耶稣一样。耶稣依靠圣灵，他可以讲道，他可以服侍，他可以医病，他可以赶鬼。耶稣为了要让你知道你也可以，他用了100%的人性在地上出现，然后接下来他在地上所做的每一件事情，请注意，每一件事情都依靠圣灵。哦，不错哦，有人做手势，这样。耶稣在地上依靠圣灵，就做了一切的事工。他在告诉你，你和我如果也愿意学习，把罪从你生命当中拿走，结合这位圣灵，你也可以做耶稣所做的事。这就是约翰福音告诉我们。他说：“我所做的事，信我的人也要做，并且要做比这更大的事。”所以，当我们来讲到属灵新主类的时候，2011年的时候，我们很明白的知道一件事：你要开始求神祝福你，完全的脱离你过去的生命，进入到一个被神呼召的生命里面，然后跟这位圣灵怎么样结合，去看见新的事发生在你的生命当中。今年我们特别要更多的听见许多的神迹从你的生命当中发现，好不好？跟你旁边的讲，今年有更多的神迹在你身上发生，阿们。阿们。我就一直握着手吧，直到海哭啊！好，你们可以请主位，我们要掌声鼓励一下。好，来来来，我要求主祝福你。让你的生命里面开始去进入到一个新的一个光景，进入到一个新的生命的状态里面去。所以你知道，我特别呼召你，特别按着圣经呼召你，请你今年成为属灵新族类，然后呢，真门徒，全得胜。这个真门徒到什么程度？你要做门徒做到什么程度？耶稣的门徒，你回答的实在太官方了。你要做耶稣的门徒，做到什么程度？像什么程度？像耶稣一样。有没有比较明确的话呢？依靠圣灵更官方。OK， 好，这是答案了。对，我要请你依靠神，像耶稣，就像彼得跟耶稣说的那句话：“主，请你叫我水面上走到你那里去。”你知道，当我在另外一个教会在分享这样的一件事情的时候，我说做到什么程度？然后我说就要分享到，像是彼得所说的，可以走在水面上，大家都笑。可是其实好不好笑？好笑，也蛮好笑的。可是你就算笑，你要开始有另外一个看见的笑。阿们吗？因为我说的意思就是这个意思，我的问题就是我的答案，所以你应该竭尽所能的渴望这样的一个事情发生在你的身上，也发生在我的身上，阿们吗？跟你前后左右都要说，跟他讲，我们都要成为这样的门徒，阿们。
因此，我要求主来祝福你，我们都要成为这样的门徒，阿们吗？我要求主祝福你去明白神的应许，阿们吗？有没有一种经验？这个经验是这样的：今天有一个人真的很好心，又很爱你，结果送你一张礼券，送你一张礼券，送你一张礼券。这张礼券是价值面额20万的礼券，哇，高不高兴？就每天就非常高兴捧着这个礼券，结果拿着这个礼券，突然有一天他觉得啊，我终于知道我要买什么了。然后拿礼券去用的时候，突然发现过期了。你有什么想法？把那个人抓来打。你有什么想法？过期了，20万呢？你还能行？阿行？你吃得下饭吗？你睡得着觉吗？然后你可能每天都在想那件事，走路什么都可以不要，人生都可以不要了，然后这个学业也可以不要，事业也可以不要了，因为知道自己怎么那么猪头，就只看到20万，没有看到2011年2月19号，昨天过期，怎么那么猪头？然后从那天开始告诉所有人，以后不要再叫我的名字了，就叫我猪头吧。会不会这样？你知道，我们看到这种礼券，如果你真的拿到这种礼券，我想真的是吃不下，睡不着，然后也没有办法过生活，对不对？可是你知道，我们有一件事情，我们没有得着，可是我们没有吃不下，我们也没有睡不着。你知道是什么吗？就是超过1万个应许，阿们。超过1万个应许，超过1万个应许，超过1万个应许，超过1万个应许里面告诉我们，可以医治，可以赦免，可以得胜，可以成功，可以除去债务，可以得着恩典，可以财务昌盛，可以人际关系突破，可以看见你的父母、子女、亲子关系、朋友关系、你的学业都要有恩典。你知道这是希伯来文shalom的意思，而这个意思都在这本圣经里面。我们很少为着圣经里面的应许吃不下。有没有人真的没有读完吃不下，睡不着，告诉别人以后叫你猪头就可以，从来都没有。可是我们会为着那个礼券，我们有这么大的懊悔。我求主祝福你，从现在开始，你用一个新的眼光看这本圣经里面的应许，超过了20万，甚至超过100万的应许，超过100万的礼券的价值。同意的，请你说。跟你旁边人说，你有这本圣经实在是太宝贵了，阿们。还没有说的赶快说哦，我要为了神的应许睡不着，吃不下。录影存证，这都是你们自己讲的。跟我没有关系，我也要说，阿们吗？我也要为了神的应许睡不着吃不下，我要把神的话当作宝贵，阿们吗？所以我求主祝福你，你能够明白应许成长计划之间，你要看见那个观点。你不是再写一个人生的计划，你不是在像小学生在写，我以后要当总统，我以后要当工程师，我以后要当医生，我以后要当飞行员。你乃是真的在神的面前，按着应许去写你的人生和你的未来，并且真正成为你自己的亚伯拉罕，阿们吗？亚伯拉罕用他的嘴巴造就了他的生命和他的未来，阿们吗？我要求主祝福你。你今天跟我来看到约翰一书5章14节。我要请你知道，当你要进入到应许的成就的时候，我们上次知道，请你要认识，请你要知道，并且要使用神的应许。今天我要跟你分享第一件事情，约翰一书5章14节，圣经这样说，我们再一次来读，预备起。我们若照他的旨意求什么，他就听我们。这是我们向他所存坦然无惧的心。既然知道他听我们一切所求的，就知道我们所求于他的无不得着。再读一次，预备起，读到你的心里面去。预备起，我们若照他的旨意求什么，他就听我们。这是我们向他所存坦然无惧的心。既然知道他听我们一切所求的，就知道我们所求于他的无不得着。第三次，我们再来读，预备起。
我们若照他的旨意求什么，他就听我们。这是我们向他所存坦然无惧的心。既然知道他听我们一切所求的，就知道我们所求于他的无不得着。阿们吗？我们若照他的旨意求什么？再次的，我在应许成长计划预备里面，我还是第一件事情要提醒你，你一定要明白神的应许是什么。阿们吗？我们因为不明白神的应许，所以我们的祷告都在自己的世界里面。我上次特别跟你分享一个例子，还记得那个例子吗？有一个人叫做陈昭宇，对不对？好，不用出来没关系。他的妈妈带他去杂货店、干妈店，然后干妈店的老板看他，哇，你这个小孩真是可爱，对不对？然后又乖巧，要请他吃什么？然后拿了一个罐子给他，你自己拿多少都可以。陈昭宇在那边，我爱。然后老板就拿糖给他，还记得我跟你说的吗？妈妈说你为什么不拿？我爱情，善良就该多。老板的手掌大。你知道，我们的祷告，我们对神的了解，我们的祷告只会在我们对神的了解范围里面。所以我们常常在我的祷告里面没有办法遇见我们的神。你还记得我跟你在分享亚伯拉罕的事吗？神为什么找亚伯拉罕，不找亚伯拉罕的太太亚太，不找罗德，还有罗德的太太罗太太？这个跟台北的总统府没有关系。为什么不找他们这些人？因为这些人的祷告没有办法达到上帝的心意。阿们吗？我们的祷告就像那个小孩子，我们有时候就像这些人一样，因为我们的祷告不是上帝要我们祷告的？上帝要我们祷告要得着的是超过你所祷告的。因为罗德不会为所多玛和摩拉求，因为罗德的太太也不会为所多玛和摩拉求，只有亚伯拉罕会为所多玛和摩拉求。你不了解神的应许，你就没有办法在更大的世界里面，在神的面前来祷告。同意的请说，跟你旁边的说，上帝的手永远比我大。阿门。所以我第一件事情要请你知道，再次的提醒你要明白了解神的旨意到底是什么。如果你不了解，你的祷告就是永远都是你的手，就是这样。神给你的超过这样。我要请你跟我来看到第二段圣经。我要提醒你第二件事情，在应许成长计划预备里面，请跟我来看到出埃及记24章第12节，你要预备什么？我们一起来读这段圣经好吗？预备起！耶和华对摩西说：“你上山到我这里来，住在这里。我要将10版并我所写的律法和诫命赐给你，使你可以教训百姓。”跳到18节，摩西进入营中，上山，在山上。出埃及记31章18节。耶和华在西乃山和摩西说完的话，就把2块法版交给他，是神用指头写的10版。阿门。神在这个过程当中，请你预备了第二件事情。你知道神最后给了摩西什么？神最后给了摩西什么？10版。如果这是10版，如果你要10版烤肉，找我来拿10版。我还有2块。如果这是10版，你回去不要刻10戒送给我。如果这是10版，神在31章出埃及记就是要给摩西这块10版。为什么不在摩西一上山就给他？为什么等了40天？为什么？如果你从24章开始读，然后你到31章。神在这个过程里面教导摩西律法，可是有一件重要的事情，摩西在山上做什么？摩西在山上做什么？耶和华吩咐摩西，他说：“你要凿出2块石板，和你先前摔碎的那板一样，其上的字我要写在这板上。”摩西就凿出来，然后又上了山。34章28节。他说到一件事，摩西在耶和华那里40昼夜，也不吃饭，也不喝水。耶和华将这约的话，就是10条诫，写在2块石板上。你知道摩西在山上做什么？这是摩西第2次上山，因为第1次上山的石板，因为以色列人犯罪把石板怎么样
做什么？摔水。可是摩西在山上的40天，如果神就是要给摩西石板，神就给他就好了，对吗？可是神没有马上给他，神做了一件事，让摩西在山上。如果神只是要教摩西律法，那就教摩西律法就好了。可是神特别让摩西经历到一件事，就是也不吃，也不喝。在你2011年的预备里面，我要鼓励你，进入到一个依靠圣灵完全得胜的境界的地步。我相信神会呼召我们当中的人起来为你的生命来进食。阿门吗？第一次的记载你不清楚，我不清楚，但是在申命记的地方第9章告诉我们，摩西在山上一样那40天禁食。第一次去领这个石板，40天的禁食；第2次去领这个石板，又是40天的禁食。如果只是为了给石板，只是为了教律法，那神就直接做就好。可是神在这个过程当中，帮助摩西做一个最好的预备，让他成为一个禁食的人，好预备他接下来要带领以色列百姓进入到更美的地步。阿门吗？你跟你旁边的讲，祝福你在禁食上得胜有余。阿门。我要请你预备第一件事情，更加迫切的来读神的话。再次提醒你，你读神的话不眠不休，也不过3天就读完，才1000多章而已。预备、熟悉、明白神的话，你要记得，上帝的手永远比我的。第2件事情，你预备好你自己，成为一个禁食的人。我只想告诉你，我不要规定你，但我要提醒你，神既然把这样的事情记载在圣经上，就一定有它的意义，同意吗？阿门吗？求主祝福你，这是我要鼓励你的第2件事情。第3件事情，请你跟我来看到哥林多后书第1章20节。再一次的提醒你，这段圣经你要预备什么？你要预备一件重要的事情。哥林多后书1章20节说，我们一起来读，预备起。神的无论有多少，在基督都是的，所以借着他也都是实在的，叫神因我们得荣耀。我们读到这里，他讲到21节，在基督里兼顾我们和你们，并且膏我们的就是神。他用印了我们，并赐圣灵在我们心里做凭据。这个凭据原文做什么？实。这个跟希伯来书里面告诉你，信就是所望之事的实底。这个意思就是神在你里面放下来那个恩典，阿门吗？神放下来这个恩典。我要告诉你，哥林多后书1章20节，我告诉你说，你写完成长计划的时候要给多少人看？100个。你已经给100个人看了，举手。还没有，那鼓励你赶快去给100个人看，然后跟这100个人一起来得胜，跟你小组里面的人一起来看。圣经有它非常奇妙的奥秘，你抓到圣经的奥秘，你就会进入到一个不一样的人生。今天我对这段圣经，我对我的成长计划，我在神的旨意里面来写。圣经告诉我们，不论有多少，在基督都是是的，所以借着他也都是实在的。我有一天突然听到有一个人跟我讲，他说大家都阿门。我就在想，这段圣经有这样写吗？我就回去特别去查了几个版本。圣经告诉我们一件事，现在中文译本，我们一起来读好吗？预备起。上帝一切的应许都在基督身上成为是了，因此我们借着他说阿门，来荣耀上帝。原来我们对上帝的旨意是要说阿门，而且这个阿门不只是嘴巴阿门，要从心里面怎么样相信。吕正中的译本，除了和合本看不到这个，其他的版本通通都有。他说上帝的应许无论多么多，在基督都是是的，所以我们说，所以我们说，所以我们说，我们说的时候，也借着基督使荣耀借着我们而归于神。把你的应许和成长计划说在神的面前。你了解为什么神要亚伯拉罕改名吗？你了解神为什么要亚伯拉罕的太太改名吗？
因为当他们每天说的时候，他们自己把他们说成了亚伯拉罕。亚伯兰不再是亚伯兰，因为被喊到后来就真的变亚伯拉罕。撒莱不再是撒莱，喊到后来就变成真正的撒拉。你用你的口喊出了你的生命，用你的口宣告你的未来。无论有多少应许，在基督里都是是的。而这个是的，不只是要你心里面说 OK。我以前陈国良牧师叫我们，每次都问我们讲道的时候，都问一句话：你们同不同意啊？同不同意啊？这段圣经同意吗？我们每次都同意。他每次说圣经是不需要你同意的，圣经只要你阿们就可以。第一次被骗，第二次被骗，以后就不会被骗了。以后只要看到圣经，只有2个字，那2个字就是阿们。跟你旁边人说，圣经就是要你阿们的。阿们，要我们说阿们，不只是你写下来看着放着，是你把它宣告出来的。因为在基督里面都是的，我们说阿们。当代圣经他翻说，一起来读。因为上帝应允赐下的一切，因着基督都是确实肯定的，所以我们就借着他将荣耀归于上帝。说，上帝是信实的，诚心所愿。请你说阿们。诚心所愿的意思就是阿们。你对你所写的应许是阿们的吗？阿们。你对你所写的应许是阿们的吗？阿们。对你写的计划是阿们的吗？阿们。现在有将近20个人在上理财课程，你知道神要你免除债务是真的吗？是阿们的吗？阿们。你知道这段圣经跟你相信这段圣经是完全不一样的。这就是我一开始告诉你，路加福音15章的2个儿子。2个儿子里面到底有多少是浪子？还记得吗？几个浪子？2个。记得是2个，绝对不是出去的那个是浪子，另外一个也是浪子，因为一个是明明有爸爸的恩典，却不领受，离家出走，变卖家产，挥霍的那个儿子是浪子，而住在家里面的，是不是浪子？是。因为他跟他的爸爸完全没有关系。他跟他的爸爸讲：“你这么照顾你的小儿子，他流浪回来了啊，回来了，你又爱他，你又帮他杀了1头牛。”他说：“我算什么？我算好几。我天天跟你住在一起，连1头牛你有没有帮我杀过？”他爸爸讲那句话太关键了。他爸爸说：“我的一切都是。”你为什么不起来为你的牛去杀呢？我们太多的人活在应许，活在基督的恩典，活在教会，活在祝福里面，却像个浪子一般，在神的面前过一个如同乞讨一般的生活。因为我们完全不知道神的祝福要临到我们的生命里面。你跟你旁边人讲：“我是神的宝贵孩子。”阿门，阿门，所以你知道，我们这礼拜在营会里面有一个人就分享那个书，王文写的那本书，你是上帝的宝贵公主。他里面讲一句话写得很好，他说：“你是不是公主？”他说：“公主吸引王子，公厕吸引苍蝇。”你如果觉得我的人生哪一家衰，公厕，哇，你去哪一家厉害？因为我们吸引了咒诅，吸引了沮丧，吸引了那说负面的话的人和朋友在我们生命中。你应该知道你是王子，你应该知道你是公主。公主会吸引王子。神的儿女会吸引上帝的关注。所以为什么我们要活得像神的孩子一样？因为这个孩子会活出来，让天父爸爸喜悦，恨不得将一切的好处赏赐给你，赏赐给我。阿门吗？你跟你旁边的讲，在基督里他有盼望。神告诉我们，
当代圣经说，我们也要把应许怎么样？把应许，把成长计划，把应许，把成长计划，把它给旁边人说，你要说出来。阿妹，不要再问上帝，为什么我的心声你都无听到？为什么我的感觉你都无看到？免讲问啊，好无？啊，问你家己有法度有伫上帝面头前讲话无？有甲你的上帝应允，敢有甲上帝的话拢讲出来，将你的相信说出来，说到我阿门，说到他阿门，说到他阿门，说到他阿门，说到你旁边四面八方的人，通通都说阿门，大家一起说阿门。应许就要成就在我们的生命当中，阿门吗？我求主祝福你，神总是照着他的信实来做事，阿门。因此你知道NIV版本说什么？他说 For no matter how many promises God has made， 他说不管多少事情，你看到后面，他说到 I so through him the amen is spoken， 后面不见了哈 ，by us。他说这个阿门是透过我们把它给怎么样说出来。我要求主祝福你。当我在看到所有的版本的时候，我就越加的兴奋和喜乐。你知道，透过我们把这个阿门给说出来，透过我们把这个阿门给说出来，请你记得第一件事情，我们都要知道神的旨意；第二件事情，我们都要在神的面前迫切的，无论你是祷告或者进食。但是我知道神是在预备你，神也在预备我，神在预备我们。阿门吧。第三件事情，请你把应许和成长计划给说出来，说一次，说2次，说100次，直说到你心里面可以说阿门。你信这事要在你身上成就和发生。阿门。你知道在天国文化里面有很有趣的一件事。我特别带一本书上来，这本书我都没看，我只是拿来做示范给你看。今天我们那个会中还拿了一本没有我没有的啊，你知道它里面讲到几件事情，他就讲到有些病，他说你不是祷告，是在圣灵运行的里面直接把它说出来，上帝就医治。你阿门吗？你不要小看你的信心。我前天在跟一群牧者在聊的时候，我就跟他们勉励一件事。我说我第一次领受恩典的膏抹之后，我最近的一次是在1999-98年，那一次给我印象之所以深，是因为在聚会里面所有人都被祷告完，我就在一直偷瞄，然后都没有祷告我就继续祷告，可是我很迫切。流泪哭泣祷告，因为我知道我必须得胜。最后都已经快没有人了，反正我已经不管了，我就祷告。我只知道那个按手的牧师从旁边碰过去、碰过来、走过去、走过来，在旁边祷告，在那边说话。他最后只讲一句话，他就走了。他说：“你的祷告，圣灵都听见了，全部都赐给你。”转身就走了。100-200个人祷告完，你知道花多久时间？我就站在那里一直祷告。我那天求了大概5个恩赐，可是我知道神就是给我。阿门吗？我求主祝福你，神知道你的心，你迫切在神面前来求。你不要轻忽那一切，你不要小看说我这样写，我这样祷告有用吗？我告诉你，神会按着你的祷告将恩典赐给你。我这礼拜在服侍一个姐妹，那个姐妹虽然只见过一面，我就为她祷告，我会安排为她服侍。服侍完。他突然马上就后来找我，然后就跟我在聊。他就说：“你刚刚祷告的事情是什么？”那当然要讲2件事。第一件事情，我看到他的服侍是很大的，可是因为有很多人在他背后说话，所以他就只能像是一个小女人这样子在走路，然后做一个小小的服侍。我说：“你被很多的事情攻击。”他就开始哭。我说：“我告诉你另外一个秘密好了，因为我那天没有告诉他。”我说，我看到的第2件事情是你盖了一个房子，可是你本来是要盖一个房子来住，
可是你盖好之后，那个房子就好像变成橡胶屋或者是沙屋，能不能住？不能。后来他就跟我分享，他说，因为他正在他的教会里面，他开始在做家教会的过程当中，我就明白为什么神让我们看到这个异象。原来他要做家教会的过程里面，因为整个的环境没有办法配合和允许，所以他虽然预备了他的家，把他的家完全奉献出来，但是却一直没有办法成就他的梦想。可是光是在他家里面的聚会已经超过20个人了，怎么办？我说我也不知道啊，那就祷告。可是我要你知道一件事，神知道你的心和你所遇见的事。你愿意开始按着神给你的吩咐和应许，愿意按着神的托付和神给你的教导，你开始说出来。我告诉你，神要在你生命中做成就和奇妙的事。阿门吗？我昨天在另外一个教会服侍，有个年轻人来请我要祷告，他是倒数第3个，几十个祷告完，倒数第3。我祷告完，我说你在做什么服侍？因为神告诉我他的服侍。后来他说我在弹琴，我就在想，糟糕，看错意象。因为我看到爵士。后来会后，他的妈妈就邀请我去坐一下聊一聊。我们在聊的过程里，他才告诉我那是他的孩子。我说可是怪怪的，因为他跟我讲他的服饰是piano。我说我看到的是爵士。他说对啊。他说他在学校通通都在服侍爵士鼓，他的乐团他都是爵士鼓。他说只有在一个地方他是弹琴，就是在教会。他说因为教会里面已经有爵士鼓手，所以他在教会里面都不碰鼓。可是我知道神要用他的这个恩赐做奇妙的事，阿门吗？我想求主祝福你，神知道你，神也知道你，神渴望你把你生命当中神给我们的能够把它活出来，而且得胜有余，阿门吗？我最后用2节圣经在这地方结束，请你用翻的圣经翻开马可福音第6章。再一次我要提醒你，马可福音第6章，愿你得着神的应许和帮助。我要再次提醒你，马可福音第6章第45节，耶稣找到了，请你说阿们。我们一起来读预备起。耶稣随即催门徒上船，先渡到那边伯赛大去。等他将众人散开之后，接下来风浪就起。看我这里，风浪起了之后，耶稣在这过程里面，耶稣就走下去。走在哪里？走在哪里？走在哪里？水面上。走在水面上。6章48节，你要知道这段圣经，神绝对不会突然让一段圣经记载在这个里面的，无缘无故的。48节，因风不顺，摇橹甚苦，是今天就在海面上走，往他们那里去，意思要走过来，意思再次提醒你，这边有一艘船，有难。这艘船上面最少有12个人，是耶稣的门徒。耶稣走过来，转弯打方向灯。为什么？为什么？6章37节，再一次祝福你。耶稣回答说：“你们给他们吃吧。”因为耶稣从5饼2鱼的神迹之前行神迹，鼓励他们，就开始要求他们为自己的生命活出荣耀和尊贵的王的形象来。所以这不是一句偶然的话，因为在6章的前半段，耶稣在告诉他们，众人都不知道该怎么办的时候，耶稣说：“谁给他们吃？你们给他们吃。”然后耶稣在这个地方又要走过他们去，因为耶稣要他们为他们的生命起来征战，起立把它怎么样说出来，为你自己生命当中神要成就你的旨意的说出来。你的成长计划写下来，你相信应许要成就吗？阿门。你啊，大家不是在看到迄张纸尔，看到人家有在做什么代志，你要甲伊讲出来。你上帝面头前宣告出来，阿门吗？因为神定义要你的生命是被改变的。阿门。神告诉你，你做不到，可是依靠我们的神，我们都能做。所以我在跟冠冕礼成的学生，我讲一件事。你知道耶稣讲一个例子，讲饶恕的时候，耶稣说那个人欠了1000万两银子，欠了国王1000万两银子。
另外一个人欠了10两银子。有一个人叫做国王，我欠国王1000万两银子。有一个人叫做我的朋友，欠了我10两银子，10两。圣经写没有还啊，我没读少了大家啊，圣经讲没有还，所以我不高兴，我就把他怎么样？怎么样？下到监里面去关起来。然后呢，国王知道了我做了这样的事，就把我给怎么样？关起来。国王说：“我的1000万两我都叫你不要还了，10两欠你，你叫他还。”他在刚跟我可是你知道，我要再次提醒你，1000万两，我欠的这1000万两，你知道一个人的薪水要还多久吗？你仔细回去算，33万年，不吃不喝要还33万年，而且是没有利息的，你要还33万年，1代、2代、5代、10代、20代、100代你都还不起。你知道神在告诉你一件事，在你的手中没有一件事是你做得来的。若不是我做，你做不来。你和我都得依靠神。神教导我们，不是要我们去你要记得去饶恕，不是。神透过这个经文在告诉我们，神先做了饶恕的动作，神先做了不可能的事情，神先答应了我们做不到的事，然后神才叫你去做那一点点的小事。抓住上帝，抓住应许，抓住圣灵，抓住圣与火的心，抓住成为门徒的心。阿们吗？不要再为着那20万的礼券，那还算是还情有可原。为500块和1000块，那就比较不好意思了。可是还是可以为500和1000块的礼券睡不着、吃不下，告诉别人以后喊我猪头，对不对？求主祝福你，完全得胜在主的面前。阿们吗？主透过这个例子告诉你，你做不到的我都能做。33万年，你告诉我怎么办？可是他定义告诉你，我免你的债。我求主祝福你，抓住神，不是抓住你自己。阿们吗？神要你自己起来，去明白旨意。第二个，做什么？做什么？迫切祷告。第三个，请你把它给说出来。我要求主祝福你，2011年成为你不一样的一年，因为耶稣是叫门徒自己去给他们吃。耶稣叫门徒自己去解决那个风浪，你透过你的口喊出来，你要成为你自己的亚伯拉罕。阿们吗？跟你前后左右的讲，我要在主面前依靠他得胜有余。我再说第二次，我要在主面前依靠他得胜有余。跟前后左右死，我们都没有办法。我请你简单来看新堂简报的第1页就可以，好不好？然后我们要来敬拜主。没有人可以做什么，好看吗？我们招牌可能不一定会这样做的。求主祝福你。我们等一下会有一个简报，但是请你要打开。没有人可以做什么，若不依靠我们的神。好，对吗？我要求主你同在，再次跟你自己说，我要依靠主。然后呢？让我自己成为得胜有余的人。好，那我们用这首歌来敬拜我们的神，我们一起起立在主的面前。